锵三人行，今天啊是我非常愉快的一天，因为能把王蒙老师请来跟我们聊天。您这个到处都见不着您呢，我们这电视台新来的年轻人，电视台新来的年轻人，老年轻人，老年轻人，而且呢，他也正好是徐老师的研究对象啊，而且我看也是我们国家的一研究对象。敢当不敢当？这王老师，你看这三本大书啊，哎呀，这个第三部我还没看，就是刚刚拿到。这第一部是《半生多事》，第二部是《大快文章》，第三部的名字您给解释一下，《九命七阳》。它是这个是一个世界性的说法啊，包括中国的汉族、新疆的少数民族、印度、俄罗斯、美国都有这个说法。有的说猫有九条命，对；有的说狗有九条命，这个鳄鱼的说法就是猫有九死。就他可以死九次，可以死九次，死九次，就是也就是说，所以我说九命呢，就是，我东一生吗？我不是，而是东方不亮西方亮，是吧？啊、这活干不成了，咱们再换一个；那活干不成了，咱们再换回来。嗯，所以这命还挺多。当然，七阳呢，阳就是吉祥的祥，阳本身就是吉祥的，古代是通的这个字。嗯，九命七阳呢，就是经常还遇难成祥，逢凶化吉，啊、有贵人高人鼎力相助。啊、哦、起码九次里头有七次都遇难成祥，所以苦中作乐，对，遇难成祥，这反映他对命运的看法嘛，对吧？他比较乐观，而且刚才说了，您这生日是吧？这个阳历的生日是跟尼采一个生日，是阴历的生日是跟谁？跟夏衍，跟夏衍一个生日。所以您说尼采，我就想起来啊，这个九命啊，好像这个生命力特别强的人呐、啊，常常给我们一种感觉啊，就是这个人这一辈子，他好像活了好几个人的一辈子。你像他就是1934年生人，是那么解放前您经历过了，是什么反右啊，是就是自己把自己打成右派啊。他是十几岁就参加共产党，是我14岁，还差五天不满14岁。那不是少先队的对吗？ 对，那是因为是我11岁啊，就我自个儿就和这个地下党啊建立了固定的联系。你自个儿怎么建立了？我在那什么呀？我在当时在平民中学，现在的41中啊。我当时因为参加演讲比赛获得了名次，变成了全校一个就是比很多人认识的这么一小孩，其实我当时非常小，11岁。然后这时候我们那个有一个垒球明星，他叫和平。什么球？垒球啊，垒球，那个垒球、那时候他不叫棒球，男的打的也不叫棒球，叫垒球。垒球和棒球之间的细微的区别还搞不清楚，这不是我弄，现在都没搞清楚。北京玩的挺洋的哈，日本人嘛，日本啊，日本有垒球圈、哦、对传统啊，对，垒他是专门垒球打后垒的，嗯，他就过来说：“小王蒙，啊，最近干什么呢？读什么书呢？”说我读什么什么什么书，然后我给自个儿来了一句啊，这可真叫玩悬了。我说我现在思想左倾，左倾，这那时候左倾时髦啊，时髦不是那么小哦，危险，那时候危险，危险呢。他一听啊，就两眼忽闪忽闪，就着了火了，还上我家来啊？你思想左倾更好说。再说，哎，我们家他家里，我说那就是。一个完全是一党校的地下党，一个地下党哦，原来是我党这么重要的一个人物是吧？怪不得，就而且在那么关键的历史时期，1986年，我记得您是文化部长，是，所以咱们头一回请来一个部长级的干部，前部长，前部长，原部长，原部长。您现在是那要这么算，74，就是到生日74。74，这个到这个年龄啊，我也挺感兴趣。是有的人说呢，是能够达到这个随心所欲不逾矩了，但是也有的人说呢，感觉到思维啊各方面确实差一些。我不知道您的年龄感觉是什么？我的年龄的感觉呢，这个视力不如过去，阅读的量不如过去，另外有忘事的这种情形。嗯，但是那种。有时候就有那种倾吐的愿望，有自己的关注，而且动不动还上点这个情绪的这种波动，这一点基本上还跟过去一样。对，他这个少妇没改过，但是随心所欲不逾矩啊，没门儿。
是吗？哎，经常是这自己还是仍然有困惑，会生气，有气恼，但是呢，我说我气恼很少超过就是这个24个小时，或者最多36个小时，不管生多大气。您看咱们过去这个检讨的问题，就是说这个最高领导这个年龄化的问题哈，我就觉得你比如说像70多岁的人，您自己会觉得就是说我现在这个岁数了，可能我想某些事情会受我这个年龄的影响，不见得是客观的，不见会有这种自我意识吗？当然当然，所以我也有时候也挺注意啊，青年人对任何一个事情他是什么看法，是什么想法。很简单，我就举一个例子，比如我年轻的时候我喜欢唱苏联歌曲啊，我就教我的孩子们上，我教两次我就明白了，不可能。我本来以为他到了第三本的时候啊，是应该比较有心平气和一点，就是我感觉我以为哈，我想我们大概回过到这个年龄，到了这个高峰了，回过头以前很多事哈应该淡一点了。而且呢，我记得他以前说那个有篇文章啊，就鲁迅有个肺喝波来应该缓刑嘛，他呢就写了一篇应该实行，很早他一直跟鲁迅唱反调，就是说鲁迅说痛打落水狗嘛，他的意思是对人要宽容。可那我想他到最后第三本书应该是这样，可是我看完了以后我觉得不是，我觉得他这个第三本书火气巴巴啊，这个热情洋溢啊，而且就是少年之心啊，你这是没改变的。没有啊，我第三本我够这个心平气和的。你看他还够心平气和，他还够心平，你不知道你得罪多少人呢、啊、你这个第三本。我得罪多少人，我里头而且经常是自己自省自己做的不够的地方。所以我对待别人呢有些说法，比如说我语带讽刺。我里边的自嘲未必少于对别人的讽刺，人家就跳过那些自嘲、跳过自嘲，人家就只找他那一句。但是这个他不出来认，没人出来认，谁认他？哎，他不认，但是看他那根刺就一直。就我看所有敏感人物，您都是英文字母代替了A B C D。所以我想起，反而想起鲁迅最后，鲁迅一篇散文叫《死》嘛，不是鲁迅最后说，那些恨我的人由他们去恨吧，我也一个都不宽恕。我总感觉上你对以前的那些人士啊，你在第三本里他基本上也是这个姿态。不是，你不是？我觉得我一个我也不记恨，是吗？说明一下 ，OK， 我误读，而且我尽量替他想，我就说他对这个事他会有不同的看法。他会有，你比如我说过这么一个小的例子，说有一个比较严峻的一位领导是吧？嗯，哎，他讲了一段啊，传出来挺严峻的话，但是大家又说他讲这话的时候，他这领带上有一个汤，汤有一串的汤，就那个条梗啊，他那个他喝汤的时候啊，顺着这个下巴就串领带，哎他，我非常感动。我就说咱们只要是不夭折呀，嗯，那咱们也有这一天，是吧？哎，这样的话他那个言语的那个压力呀、啊、那个厉害一下子减弱了。相反呢，我想到后来我说这里还有一个精彩的，后来我跟我闺女说，我说要是不夭折我也有那天。我闺女说你还想夭折来不及了您都这岁数了您还有自然您了着自个儿是二十郎当岁儿啊，这说明他潜意识里还是没把自个儿当老人呢啊。不，问题就在你刚才这个举的例子，你觉得对这个汤带领带上的人、这个领导你很宽容理解的，是可那领导或者这领导的儿子女儿看到这一段他会很生气，那我是没办法了，那没办法，所以这个对不起了，但是我没有坏意，而且我现在我可以在这儿说，我现在已经有喝汤往下掉的这种情况，哎呦，是吧？当然这咱们在咱们不表演，说那表演不好看不雅，但是有这种情况。放心，我也常把衣服这边弄脏，就是，所以说嘛，这个你也怕夭折，赶紧证明你已经进入掉汤的阶段。掉汤的人我们喜欢，我经常觉得我喜欢跟掉汤的人聊天。
他吊汤的人，他饱经沧桑，见过饱经沧桑的，你见过他这么饱经沧桑，什么都经历过，是，而且从底层到高层，所以现在他都成文本了嘛，管他这个叫叫一个个人的国家日记，对，就这么说。所以徐老师，我跟你啊，也给咱们有些年轻的观众哈，可以看一段短片，咱们来这个简单回顾一下王老师这一生，咱们来看一下。九命七阳的人，我觉得啊，今天来也是时候。最近我们都做节目呢，改革开放是三十年，您这可是个，你还不能说您是历史人物 是吧？不，咱这个小说结构，咱们来个倒叙，咱从今天啊回顾过去。是，我先问问您，这个现在讲这个高级干部，咱们得自我反省啊。是，您当文化部长，是，您自我认为您的政绩有什么呢？这事儿，这个黄苗子老师啊，他呀，在香港写过一篇文章，说王旺这人不错，但是他当部长没有什么政绩，我就窝囊半天。他这句话的次序是不是倒过来？倒过来。他是说他虽然没什么政绩，但是人不错，意思是不一样的。后来呢，我就见着他，我说你怎么说没政绩？他说你有什么政绩？嗯，我立刻就不假思索回答，我开放了这个歌舞厅。因为就在我上任之前几个月，还有啊四个部门的联合通知，严禁营业性歌舞厅的出现。哦，就卡拉 OK。就是你要收钱的啊，尤其是跳交际舞啊，它核心是交际舞啊，光唱歌可能那时候已经。您的意思，我们今天在夜总会里能玩得开心，都得感谢您了。不是。我也是，咱们是赶上这时候的，赶上这歌舞厅，得有一个人出来办这个事儿，我就办这个事儿，而且我请了有关的部门，有的管治安的部门就提出来说，这个歌舞厅一开啊，会有小流氓。嗯 嗯, 嗯，我说有小流氓太好了，现在你没地儿找他去啊。我说咱们欢迎，咱们有便衣啊，是不是来参加呀、啊，帮助监督啊，啊，当时需要扭送，咱们就扭送啊。有坏人的话需要带走，咱们就带走啊。正好诱敌深入。是我说这，我说这怕什么的？咱们怕俩流氓。老鼠夹子的，舞厅原来是老鼠夹子。那您当时为什么就想着觉得这事儿能开呢？是因为我觉得这个，就说这里牵扯了对文化工作的认识，是吧？这文化工作它有教育的功能，是吧？有动员的功能，就是像那个电影《英雄儿女》里头，啪啪啪打着快板儿，去大家去抗美援朝，去打仗，革命宣传走。但是呢，你在这个革命胜利以后呢，它也有消费的功能，它也有娱乐的功能。这个时候大家都很好奇，因为他去文化部做部长之前，他是做协的嘛，是人民文学主编嘛，他是一个很有名的作家。当时大家都觉得奇怪，这个作家怎么做部长呢？对对对，我也记得那个时候关于您的这个讨论，就是很多人担心你这个作家怎么做部长呢？这我呀，我也推辞了半天，但是呢，这个事情轮到我的头上呢，找你是吧？也是事出有因啊，因为呢，毕竟呢，我呢是从小。是吧？我从十一岁就和地下党呢建立了固定地下党联系，这个很重要。从十四岁呢，就还差五天满十四岁，就已经成为这个当时中国共产党的地下组织的一个成员。哎呦，然后这个北京一解放，1949年3月，那时候就是也还不满十五岁，我就作为一个中国新民主主义，那时候还不叫共产主义。青年团的干部，啊，所以我确实是
这个就是从小吧有这方面的熏陶，也有这方面的训练。可是他二十几岁就做右派了。哎，二十几岁结果又这个，所以这个革命这事儿没有那么简单，可不像小孩想的说是好家伙，革命拿着红缨枪往上一冲，把这坏蛋全给杀了，然后咱们这个国家就特别好，没有那么简单。嗯。所以说党啊，他肯定一直惦记着他了，这么坚定的一个少共啊。但是当文化部长的时候，您身为作家，是您觉得有什么新鲜的吗？是到了一个这个政府的这么一个地方。当然，但是我必须说，实话实说，我有许多呀，我所呀，不习惯的东西，就是要开那么多的会。从早到晚的开会是吧，有时候国务院开会一连能开三天四天五天，那开我这他有点坐不住。但是特别不习惯的没有。比管作协好。比作协他正规多了呀。哎，你看他作协开会是这样，开会的时候大家都谈得非常热烈，开完了以后你基本上不知道是什么情况。这个文化部你真是，后来我也警惕，就是说话不要随便说话，因为你说了以后就有人记下了，就有人在那儿去执行，然后回过头来要求你进一步的落实。所以他倒是真正不能随便放盘，不能随便。所以你像刚才说那个，哎，他就行了，歌舞厅就这么开放了。再比如说是吧，这个邀请帕瓦罗蒂是吧？对，我见了你们那合影，来演出。帕瓦罗蒂演出啊，这协议是我就这个上任以前就已经定下来的，但是呢我呢非常重视这件事，我把它搞得这个规模也比较大，最后是在人民大会堂唱的他的这个音乐会。你说那个时候像邀请这个帕瓦罗蒂啊多明哥来演出，算不算是就是中国文化方面走向开放的这么一个标志？当然。请他们当时，因为那个时候我还小啊，那时候还有他们还有一件有争议的，就是邓丽君。对，邓丽君没不能够来是吧？邓丽君呢、这个事啊是媒体哄起来的，媒体就说其实他没说过要来，他从来没说过要来，从来没有任何，也不是说我们不让他，就是不管是演出公司或者是剧院，或者是官文化部门，没有任何人跟他见过面。通过电话呢，只是说就是客气两句，就是咱们有一位记者把他弄，而且当时呢上边呢就是看法特别不一样，也这个人批说啊，说是他来演没有什么好处，另外一位领导说他来演我原来认为没有什么好处，现在认为还可以。又一个领导批关于邓丽君演出问题，除文化部外其他部门不要插手。那就我们又有一个比较伟大的城市，那个城市的领导，城市的文教书记来找我，你们是不是不敢请邓丽君呢？我请吗？这个我们国家这个领导干部里热情冲动而且敢于承担的人，都在讽刺说人家伟大的城市多得很。哎呦，后来呢，我就说这事儿，我说明我从小还是受过训练，我说这我让我怎么办、都是领导啊，是吧，都是上级啊，对啊，你们之间意见不完全一样，我怎么办呢？对、我敢得罪谁呀、我敢不执行谁的呀，是不是？对，那您怎么办？我怎么办呢？我说把这个所有有关邓丽君的原始材料全调出来，咱们从头看。然后从头看证明没有人演出，没有这个他自己本人没有提出、人没要来，人家没要来，邓丽君的商量怎么招待啊？第二没有哪个剧团请他啊，没有哪个剧场请他，没有哪个经纪人，当时还不叫经纪人，叫噱头是吧？没有哪个噱头请他，也没有哪个演出公司请他，这个事本来就不是文化部的事儿，你文化部的整天研究人家邓丽君来不来，他要来了你再说呀。这整了半天单相思啊，没有了。不
另外他要来了，你文化部可以讨论，说一下他要来，咱们是不是是不是缓一缓啊？还是咱们热烈招待啊？还是在你这第一手，你不说，我们一直以为是这是内部已经没来成，是啊，这太是是，我说根本就不存在这个问题啊。这就说明是作家到了文化部，他这整个虚构的进行了讨论。咱们记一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行，这闹了半天，这个邓丽君讨论了半天啊，但是还有一件事儿，我觉得也可以归您这政绩。就我还主持那选美呢，现在都选美大行其道，甚至到选秀了。听说当年最早也是你在部长任上的。那时候这事办不成，当时深圳有一个活动，还不敢叫选美，叫什么是礼仪小姐呀，还是导游小姐呀，还是时装模特啊，我已经记不清了，说在这里的选。选呢就有人报上去了，说他们这不是变相选美吗？于是呢就有好几位我们的非常著名的妇女的革命家也都担任着相当的领导职务的，他们都批下来，就是不能搞这个东西，说这个是资产阶级的呀，是拿女人当玩物啊，所以我要赶紧贯彻，赶紧就通知深圳不准那么搞。所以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事儿，在我当部长那几年呢，一提广东，一提深圳，一会儿这么说，一会儿那么说，一会儿说好，一会儿说坏。现在这个问题已经不存在了。所以你看，这实践检验真理标准，所以改革开放三十年。比如这个歌剧《猫》，最早呢，音乐剧，音乐剧《猫》（Cats）， 最早呢是日本人提出来，把日本版的要拿到这儿演。文化部的领导说不敢同意。我上任以后，我说掉袋子了，那时候还没有这个盘了，是袋子掉录像带，我看两个，我也没敢再说这来吧。现在不是演得多成功吗？在上海演了，在好像在广州演没演，在北京也演了，到处都演了，票还非常贵，是吧？啊，是啊，一两千块钱一张。我到现在没搞懂这 Cats 有什么好看的。歌挺好，就那个 memory， 就这一个歌比较好。您都能欣赏吗？可以，不是在当年，里边无论是帕瓦罗蒂还是这些这个 cat 这种，还行，这个可以，你都觉得可以。这个 cat 好不好？我就是这里的，你们要和这个汉语有关系，汉语把这个牛鬼蛇神呢当成一个贬义词啊。有时候我就看那个美国人呢，他最喜欢扮成动物，他儿童节目变成了一个河马，一个狮子，全是牛鬼，全是牛鬼。这也是右派。我那时候打我输的时候，我女儿站在我背后就读牛鬼蛇神四个字，我吓死，我想他很小，五岁嘛，我一回头看啊，他一脸笑容，他以为是那个好莱坞的那个动画片呢。啊，你说我好。